这是专为花猫分队电影开拍前修录的摘要，镜片约90分钟。话说当时黑毛中队旁的花猫分队在教授飞行呢，那时曾经年少爱追梦，一心只想往前飞的小雨，行遍千山和万水，一路走来不能回，就极想飞。于是小雨加入了花猫分队，开始了训练。他当时驾驶的是野马战机，随助他为期半年的特训。进步神速的他迎来了第一次任务，是关于封锁敌人港湾补给舰的扫射与轰炸任务。第一轮俯冲而下时，敌人竟然可以趁机轰炸，随后防空机枪还击，对着躲避炮火。其实小雨顺住港湾山势躲避，越想越不爽，再次绕回，从不同方向再次俯冲。而儿时玩伴小年爱的冲一波结识，两人年少可论及婚嫁。那天看着天空发呆，一直到傍晚都看不到飞机的影子，难道是蓦然回首情远？后来他们那年一整个冬天，彼此都只想喝巷子口地加下的忘情水，因为他们彼此都知道也不会有人抢。当我有空给我50杯水，就让我忘情水；他给我1杯忘情水，换我一夜不流泪。